才能坚持到底，让这世界更美丽。你收集，我也收集，全世界都是新样品。如此强大，如此神秘，藏在人类的心底。不论刮风还是下雨，一路上有你不离不弃。天天快乐，天天笑嘻嘻，遇上忧虑统统都抛弃。一二三四四五六七，一起来坚守这个秘密。好好控制我们的情绪，让快乐围绕整个世纪。收集100个黑暗核能硬币，被控制的人越来越多了，怎么办？别怕，还有我。功夫熊猫，悠扬动听，高雅上档次，你的演奏还是那么的令人陶醉。哦，是阿古波斯元帅。哎呀，别挡着我！我从来没见过阿库波斯元帅这么温柔。那拉琴的是谁？难道是阿库波斯的男朋友？那一定是个厉害的人物啊！难道是传说中卑鄙无耻、鬼见愁、阴险狡诈、无人敌的鬼谷鬼王？也可能是传说中一拳破天、一脚封地、打个喷嚏能灭世的猛兽族斩龙王吧。有那么厉害吗？我不信。跟我来，我们去看个究竟。蝙蝠太郎，收拾小宝的事情就拜托你了。没问题。这个怪蝙蝠刚才说什么？一定是在撒娇。该偷袭我们！哎呀，哎呀，
你这个怪蝙蝠，你在干什么呢？哼！讨厌被人偷看，更讨厌被人说怪蝙蝠。哎呀，哎呀，老公啊，再晃我就要被晃晕了。你们怎么在这儿？元帅，小心有怪物啊！哎呀！你们这群小子，蝙蝠太郎可是酷宝王国里最年轻有为的暗杀系魔法师。无敌八卦空气喷射，嘿呀，嘿。笑什么笑？这是功夫熊猫的无敌八卦空气喷射，还笑？好，抓到你们，别跑！站住！别跑！停下来！站住！站住！给我站住！是婷婷耶，哇，没想到婷婷弹钢琴这么好听，要是有谁敢打扰她弹钢琴，我一定会挺身而出的。如果这时候坏人出现，我就美人别怕，功夫大侠来也。救什么救？已经上课了，赶快上课去。哼，哎，我要是有酷宝就好了。婷婷一定会对我刮目相看的。
咦，有办法了。乐乐就喜欢使唤人，大热天的还叫人家去买汽水。哼。我怎么感觉总有人在跟踪我？没人呢。难道是我的错觉？让我展示一下我的威力吧。什么？小偷？终于有自己的酷宝了。彭大力，你快放开我，放开我！接下来。要把洛奇也抓到手。你在说什么呀？这是绑架，这种行为是不对的，你不能这样。在我彭大力的字典里没有不对这个词，你就乖乖做我的酷宝吧。你这个小偷，快点儿把你手上的小宝给我叫出来。如果说不呢？那就别怪我以大欺小了。竟然伤害不了他。我知道了，原来酷宝是不能伤害人类的。哼，你别得意。好痒啊！好痒啊！好痒，好痒啊！你老了。要你们人类求生不得、求死不能的办法，我多的是，不一定要伤害你的。快出手！不许你伤害彭大力。小宝，死到临头了还出来逞英雄，你还是先替你自己担心吧。战衣开启。我这个人呢，最有绅士风度了，别说我欺负你，快变身吧。我是火热的吉他手花王酷宝。跟我一起开吧。来吧，我让你一回合，就站在这儿跟你打。哎呀，
这次我可不会再让你了。让让开！耶！接招吧！耶！开！呀！开！啊！啊！啊！嘿！啊！小宝，不是吧？你竟然输给这个怪蝙蝠？什么？你竟敢说我是怪蝙蝠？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啊！变小了，看你还敢不敢乱说话！看我的，五、一、八，哇！空气喷射！哇，好臭，好臭啊，臭死了！知道我厉害了吧？哎呀，你这可恶的小胖子，看我踩死你！你，我来帮你！哎呦，功夫熊猫？我不叫功夫熊猫，我叫大眼豆豆。嗯，大眼豆豆，你要小心，他好厉害的。哼，我知道他。他叫蝙蝠太郎，酷宝王国里著名的格斗魔法师，魔法很厉害的，还会近身搏击呢。哈哈哈，原来我蝙蝠太郎那么有名啊。哎，可惜啊，你致命的弱点就是太自恋。啊，说我太自恋就等于跟我宣战。哼，哦，是吗？功夫熊猫，加油！战役开启！大眼酷宝，酷变！我是销声悠扬的大眼酷宝，功夫贯彻，音乐之道。我劝你还是早点逃吧。哼，那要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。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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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我的对手。
大眼豆豆，你就这点能耐吗？那我就好心的送你一程吧。哎呀，大眼豆豆，我们一起战斗吧。啊，难道你想出绝招？好。哎呀呀呀呀，你们还有什么绝招啊？尽管使出来吧。无敌。嘿，八卦，八卦。空气喷射！哎呀呀呀呀呀，好臭啊，臭死人了！这就是我彭大力的绝招，无敌八卦！哇，谁放屁这么臭啊？就是啊，谁放屁这么臭？哎，真没公德心！不对呀，彭大力，我刚刚好像看见你撅起屁股，你是不是在……哎，是这样的，你看。这是我捡到的酷宝。你好啊。哎，大眼豆豆，你怎么也来了？拉比公主说，多一个酷宝，多一份力量，所以送我来帮助你们。那你打算住哪里呢？哎，当然是住我家啦。你好，我叫彭大力的彭，彭大力的大。彭大力的力。嘿，不愧是我的快乐度啊。坦白从宽，抗拒从严。我希望你老实交代外星人在哪儿。师父，是该您出手的时候了。就让我这副老骨头送你们一程吧。有人高兴，有人哭泣，如何才能坚持到底，让这世界更美丽？你收集，我也收集，全世界都是新样品，如此强大，如此神秘，藏在人类的心底。无论刮风还是下雨，一路上有你不离不弃，天天快乐，天天笑嘻嘻，悲伤忧虑统统都抛弃。一二三四，四五六七，一起来坚守这个秘密，好好控制我们的情绪，让快乐围绕整个世纪。坚守这个秘密，好好控制我们的情绪，让快乐围绕整个世纪，不要说出这一个